鸡腿2条，加蜂蜜，来点老抽，调匀。鸡腿上面抹匀，油温6成热，下锅炸。炸至硬壳上色，捞出来。锅里加水，加冰糖，小火慢熬炒糖色啊，熬至枣红色。加开水，倒出备用。锅里加底油，葱姜、爆香、桂皮、香叶、大料、干辣椒、爆香、排骨酱、一品蟹、爆香，倒点啤酒，糖色水，水再来2勺，盐、味、糖、孜然香。鸡腿放入高压锅，汤汁浇上，上气压20分钟，捞出摆盘。原汤倒锅里，打去炸汁，生粉够芡，不要太紧啊，放点葱油，漂亮浇汁。小孩过来上菜。